啊，老板，咱这钓鱼咋收费啊？今天正钓1500斤，收费150。那拿酒给你换钓费行吗？你咋知道我还有喝酒？啊？这酒多少钱？这酒这100一瓶的。你不亏了吗？你这找我50啊？嚯！我还找你，你要钓就钓，这2瓶酒给钓费，少不了50块钱啊。那你送点东西呗。呵，我还送你东西。嗯，你想要啥？你看我这有啥？啊，老板，你这墩布不错，你这墩布能送我吧？我就这一个墩布，我还用的啊。你这50块钱这买个墩布你也不亏啊，你这送我吧，这墩布。送不了。不是你这抽现的这个，这能送吗？这个不是你怎么就喜欢呢？不是你50块钱这买个抽现你也不亏啊？我这每天要干活，我得下地用，那全地知道吧？那你没抽现了，省着干了多少啊？那不行。那老板，你这狗能送我一个吧？这俩呢？你送我一个吧？这狗。这1公1母对儿的，送你哪个？另一个同意吗？今儿哥，你这票不错啊，今儿哥。啊，石川里站 L02，专门钓黑坑的，冲，全是大黑漂。我不信，要不你给我试试？试试？嗯。试就让你试试。杰尔哥真是记吃不记打呀，在我面前炫耀装备，等会儿我就让你知道什么叫江湖险恶。这个大鞭居然没人做，老板说这是死鞭，纯属胡扯。老板就是怕我们钓的鱼多，就算是死鞭，我们2位竞技大师也能给他盘活。先把老坛3炮轰下去，只要有鱼进窝就别想走。我操，看来还真是死鞭啊！右边都噼里砰半天了，我们这里一点动静都没有。中鱼。好鱼一气呵成，漂亮，好样的！价哥上鱼了，这是个好信号，有鱼进窝了。多么熟悉的场景，又没口了。我去右手边看看怎么回事。大哥，你这钓的怎么样？钓的还差不多吧。你这连杆了，我看你这，我这没口了。主要是它这鱼情。咱俩换个位置行吗？不行，我这连着杆呢。你这不是开玩笑了？你换个位置。我算发现了，钓黑坑哪里人多就坐哪儿，就算是大鞭，没有人千万不要做。连我俩这么牛掰的竞技大师都盘不活，你们就更不行了。老板，你吃饭呢？我坐着吃点行吗？20一位。那欠我50呢。来，坐吧。这啥？这肉都坏了，都黑了都。这是五黑鸡。啊？土炮五黑鸡。乌鸡。五黑鸡，五黑。你是说普通话？我这是标准的平山普通话。五黑鸡。老板，这肉都没鸡肉味儿，这坏了都。你看这吃的什么？这是王八，知道吧？咱这是霸王别姬。哎，好东西给你都糟践了。你为什么钓个鱼敞心露怀了？我正换衣服呢。老板，回鱼。多少斤，老板12斤啊？10块钱一斤，120吧？不是100块钱一斤，1200啊。行，扫码。你脸大呀，我给你100块钱一斤。哎，这3块钱一斤，正钓。36呗。啊，36。哎，老板，你差我那50一块扫了呗？我什么时候差你50了？酒200，你钓费150，你差50吗？那霸王别姬没吃啊？再带2条鱼行吗？你看你3条，赶紧。行。出门不捡钱都算丢，欠我的钱不给，门儿都没有。这大李子回去炖一大锅，它不香吗？还剩了点秒年豆，收起来，这可都是钱呢。我这票，哎，啥票？不是，这不是我票，你刚才不是你说要试试吗？不是写你名了？什么你的票？这是我的票。回家的路上被一个腿脚不方便的阿姨挡住了去路，喇叭我也不敢按，下去看看怎么个事儿。您腿脚不利索呀？
您吃鱼呗？钓的鱼我给您拿2条啊。自家挺漂亮。哦，自个儿钓的，我给您拿2条吃吧。我给你拿一个，没事没事。家里边还有别人吗？有别人让他给您做着吃啊。啊，不要钱不要钱，送给您吃。您拿得了吗？要不我给你送家去。这没有那个绳。嗯。哦，放这儿行。好嘞好嘞。那您回去的时候慢点啊，不别着急啊。慢点，来我扶一下。慢点。哦，你们在这乘凉呢是吧？啊，歇会儿是吧？行，好嘞，阿姨再见啊。好嘞，哎。曾梦想仗剑走天涯，看一看世界的繁华。年少的心总有些轻狂。